然后我拿到手机上，但是我放出来，我觉得很快有一整集，你想看吗？太早了，看一下。那我觉得你会吓到。但其实我是正经的，对吧？我吓坏了。我跟吃的是后面。想念你情人节。什么歌我忘了，是张学友的歌词念他有一种实验，看到尸体不会报警，还会对尸体动手动脚的。私家侦探。我们5个不仅是全世界最棒的站点，更是全世界最棒的侦探组合。小屁孩，你谁啊？我就是野田昊，没有二。侦探这个行业是要讲究天赋的。气味里蕴藏的密码远比文字丰富得多。李天全，你真问出来了？靠，你狗脾气呀！这样的徒弟你还不收？更不能收了，把他放在我身边，弃探我的隐私，践踏我的尊严。不要工资，不要分红，所有盈利所得全部归你。尊严？没钱谈什么尊严？好徒弟，成交了。总觉得我漏掉了什么细节。我现在不怀疑任何人。你在怀疑所有人。让我想想，故事应该从哪方面说起？唐嫣呢？出去了。出去去哪里了？美国。美国？吹什么牛逼呢？你怎么说他去火星了嘞？ Yes。